入冬之后，气温骤降，不少人都出现了咽痛、咳嗽。咽痛还能忍受，但反复咳嗽的症状，那真的是一刻都不能忍。严重的时候，真的恨不得把肺咳出来。这个时候，除了吃药控制以外，大家其实还可以通过食疗来辅助治疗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一款可以缓解咳嗽、预防感冒，还可以补充大量维生素，可以提高自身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的养生汤。做法简单，但是非常好喝。首先准备一个银耳，银耳泡发好之后把它捏碎。银耳是可以清热健胃、美容养颜、增强免疫力，还可以滋阴润肺、保护肝脏。而且银耳富含17种氨基酸，还有蛋白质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和铁、锌、钙、镁等矿物质。接着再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清洗干净，只需要半个，把它切成薄片。接下来再准备2个陈皮，陈皮用剪刀把它剪碎，剪碎好的陈皮放入水里清洗干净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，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砂锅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30分钟之后，再加入一点枸杞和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。这一款止咳化痰汤就做好啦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